喂，牛舌哥，今天来市场干嘛？逛一下嘛，吃美食。啊，你有来过吗？这是第一次来，你有来过吗？有啊，来过蛮多次的。好，那你就陪我来逛好不好？走，这也比较新颖一点。对。这还要卖水产。那你觉得这里给你感觉怎么样？蛮特别的，连水产都有卖。这还有卖五谷杂粮。这叫输赢市场火锅，改天可以来拍。我记得他也吃到饱，对不对？对。这是怎样？有鸡，有猪。猪好像你啊，逛一下逛一下，绕一圈绕一圈。哎，这个山下公园，很多网友都叫我们来这边拍，下次再来拍啦。我今天不想吃拉面。来试试看啊！那我跟老板聊天啊，他说他是新加坡的，在台湾二十几年，听他口音已经淡化了，听不太出是新加坡的。重点是他食物好不好吃，来，可是也不错啊，在地人做的。而且你看到、哦、目前这个肉骨茶香不香？一句话，香，而且跟外面味道不太一样。真的，老板说他的汤啊，他的那个药包都是自己抓的，味道也是自己调的。看一下这汤头，很浓郁哦。嗯，喝看喝看，它汤头是属于很香的那种。喝了好像还有点回甘呢，好像在喝茶一样。待会我们来吃看这个面，吸附这个汤汁。好吃的，它是细面。嗯，我觉得这个面吸这个汤很配。来试看这个，这汤越喝越香哦。嗯，真的，试试看它的肉，未吃先猜，很软。放到嘴里一下就掉了。我觉得它这是汤头厉害啊。它那个肉都已经吸附那个汤汁的味道了，所以那个肉很香啊。它其他还有香菇，哎、欸，油条也蛮特别的。配个油条，它的汤头都是属于用自然的食物去调原味。我们接下来下一道海南鸡饭，把我升级套餐。看到那个都好想吃哦。嗯，要不然我们先吃肉看看，看看它嫩度。什么都 Q 啊！要蘸辣椒。我目前吃原味，好好吃，好软 Q 哦。老板说一定要加他的自制辣椒，我们来沾看。他一直强调，对，他说非常的好吃，冲了这句话试试看。他挂保证的。对，来，难怪要加，加了很加分、啊。嗯，很加分，而且不会到很辣，蛮多层次的。我们来试试看他的饭。
就直接这样挖了，好不好？来夹一块。这个米饭是有炒过的。好，那我先试试看米好了。它下面是有淋点鸡汁吗？有一点点。单纯吃米就好吃，我还没有配肉酱吃，就有一番风味了。你那个酱汁啊，嗯，炒得很香啊，我们做个搭配一下，三个辣椒，绝配，真的绝配。那还有一碗汤哦。对，还蛮套餐的。这也是肉骨茶，大概就是跟肉骨茶面料是差不多的，只是比较小碗，它没有加面这样子。汤头一样，喝得顺口的那种。我们也是主要点给大家看的。对，两个主餐都想吃，就这样升级啊，两个都吃得到。我们看到这个肉，这块也不是马虎的哦。有的套餐可能肉会少一点，它也是挺大块的。吃得出来有用心在煮啊。喝一下这个饮料，这是香兰黑糖露，也是新加坡当地饮料。什么味道、啊？有点像我们台湾的青草茶，有一点点像。是不是干干这样的？对，感觉是退火的哦。老板在喝这个，是不是感觉退火了？对不对？对。对哦。肠胃。老板，你说这个也是你自己做的？对，是咖椰酱，咖椰酱是椰子酱。OK。那两片是什么？旁边两片奶油。中间要放奶油。完成，谢谢。咖椰吐司。也是你们当地的？我们当地在早餐、午餐、晚餐都吃。真的、哦？哇，这奶油你看，吐司预热马上融化。饭后甜点。真的。对。甜甜的，吃起来非常的香浓。我一开始觉得加奶油会不会很腻，没想到不会，有点冰火五重天的感觉。外面热，奶油吃起来有点温温的，甚至吃在里面有点微冰。但是我觉得是合理的，老板做完菜了，可以跟我们访问一下。老板，你为什么会来台湾呢？那是20多年前的事情啊，因为以前那时候在出差，就认识了太太，太太是台湾人，然后就来了台湾，结婚了，就定居了。你本身就厨师吗？我本身厨师，在这个五星级饭店，真的、哦，当过这个主厨和行政主厨。说在当地的时候吗？在新加坡，吃得出来水准，好吃啊！谢谢谢谢。讲到肉骨茶，这个药包本身是我自己抓的，不是那买现成啊，放几碗汤、几碗水啊，放多少的蒜头啊，这样就可以煮出一锅汤，不是？细节。哎，另外就是说，这边吃的东西，不管是哪一道，从小菜到主餐为主，甜点这些都没有味素，没有鸡粉这些东西，全部都是原味做出来的。那当然，版本在新加坡，我们本身就有1000多家的海南鸡饭，每个人的版本都不一样，但是这就是我的版本。你的版本不是 copy 的。谢谢老板，东西很好吃。谢谢，感恩。希望你们有空再过来。好，谢谢谢谢老板，谢谢。各位朋友，我们今年产片量会增加啊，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朋友一定要订阅我们。甚至强迫你朋友订阅我们，
你看连我家猫都疯起来了啊，爽一定要订阅就是了啦。不爽啊！啊，不爽再看一遍啊，看到爽为止啊，强迫我们订阅就是了啦，马上冲起来。太凶了啦！